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来介绍晶格功能的第二种类型晶格，也就是 2.5D。 我们跟之前的第一个影片一样，我们先对我们的产品或者我们的主体做所谓的分割。分割前我们先做一个包覆它的曲面，然后把它分割开来。如画面上看到，现在我们就有两个主体。那我们决定把中间的主体换个颜色，现在我们把它换成蓝色。那这个就是可以看到我们有两个主体，也就是两个 body。 那接下来我们就进来我们晶格的功能里面，打勾用晶格取代主体，取代中间蓝色部分的主体，然后切换到 2.5D 的晶格类型，然后再调整格子方向 XYZ。 现在我们调整到 Y 方向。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在 2.5D 有三角形、四方形、六边形还有八边形。那我们这次用八边形来跟各位示范。那八边形除了基本的这个形状以外，我们还可以做什么特定呢？我们来看一下，除了刚刚我们用比例直接缩放 0.5 之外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可以调整这个 B 的厚度，刚刚是 0.01， 现在把它调成 0.05。我们想加个导圆角，然后就输入导圆角值，这边就会有个细微的一个 round 在旁边。你可能需要一个排放孔，各位可以看到点选它就有个椭圆形的一个排放孔。我们可以针对这个排放孔调整它的宽度、长度。各位可以在画面上看到，它就会随着你输入的数值去调整。那这样就可以很快把这样子的晶格造型铺满填充在我们指定的这个主体里面。以上是我这一次的介绍，谢谢各位。